你好，我是小燕。沙巴州新冠肺炎疫情严峻，同时在新增新的感染群。在昨天全国新增57宗确诊病例当中，单是沙巴州就占了49宗本土感染病例，同时当中有36宗病例与感染群有关，分别是14宗来自古纳岛屿感染群，12宗来自施拉莫感染群，5宗来自拿赌堡垒感染群，以及5宗来自新增的感染群，名为东格宿舍感染群。卫生总监丹斯里诺奇山说，这个位于山打根的东格宿舍感染群首名感染者是一名无症状的医务人员，患者是在9月4号接受快速抗原检测试剂盒检测时被确诊。卫生部随后在东格县一带展开检测工作，截至昨天已经有117人接受检测，当中有5人确诊，涉及人士都是大马人，而且是无症状确诊，另有112人还在等待结果。目前卫生部正在调查感染源头，而东格卫生诊所的服务将会在消毒程序完成后重新营业。另一方面，由于沙巴州东海岸疫情加剧，因此山打根市议会从昨天起加紧管制，宣布市议会属下管辖的7个公共公园即日起立即关闭，不开放供民众使用。受指示暂时关闭的7个公共公园分别是市区山打根市议会广场、北路两里半伊罗普拉公共休闲公园、市区敦拉萨公园、张天文公园、三角石遗迹公园以及白沙冈公园。尽管沙巴州新冠肺炎疫情亮起红灯，不过第16届沙巴州选举今天照旧展开提前投票，55个投票中心从早上8点到下午5点开放，让16877名军警人员以及配偶履行公民责任。今早投票中心开放后，警员、军人、家眷等等遵守选举委员会制定的标准作业程序下，陆续前往投票中心投下神圣一票。所有提前投票票箱在提前投票结束后将送往警局扣留所保管，直到本月26号投票日当天下午4点才开始在指定的计票中心进行计票。另一方面，全国警察总长拿督斯里阿都哈密今早到警察总部投票中心巡视提前投票的情况时说，警方知道持有双重国籍人士的存在，不过暂时没有锁定个别人士。无论如何，他警告这些人士不要制造骚乱，否则将面对严重后果。沙巴州选举竞选期已经进入白热化阶段，究竟是民新党 PLUS 成功守土，还是沙巴人民联盟破城而入，又或是爱沙党以黑马姿态出现呢？答案将在这个星期六9月26号投票日当天揭晓。谢谢收看，我是小燕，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留守 TFM 陪伴着你。